民众拿起手机对着港区猛拍照，仔细看，明明港口什么都没有，但手机萤幕却出现精彩画面。等一下，现在烟火不够漂亮，你们 hold 住哦。五彩缤纷的烟火在手机里绽放，连游轮也能够在空中航行。2023年双十国庆，全新版的 AR 海派花火秀在基隆港丽都蝶客花园登场，说金沙等生物烟火桥段甚至能客制化，只要在表演前在 APP 输上文字，就能做出专属自己的烟火特效。有真的超棒，玩得好开心，谢谢你。真的让我们感觉到身临其境，而且那个鱼的游的感觉真的太棒了，虚拟实境的感觉，觉得应该可以多跟家人一起来玩，很值得来这里玩。10月10号，国庆连假开始之后，那每天我们从晚上的6点半开始，我们每半个小时就会有一场我们的 AR 的一个烟火秀，那它的时间大概是差不多4分钟左右，那从6点半开始到最后一场是晚上的9点半，每半个小时会有一场，那每天都有。上空了，在你们上空了。继上一波飞天金沙虚拟实境大受欢迎，业者在国庆连假推出了国庆烟火秀，让民众不用跑到台中看国庆烟火，在基隆就能够体验一番盛大的虚拟烟火秀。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。